我是本土民主前线的梁天琦。我们是一班经历过雨伞革命失败之后再次聚首一堂继续抗争的年轻人。我们选择参与政治，就是因为我们相信我们能够以自己的双手改变香港的未来。我们在香港长大成人，香港就是孕育我们的家园。当我们开始学识明辨是非的时候，我们见到的只不过是基本法的崩坏以及社会的沦落。一国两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只不过是一纸的空文。所以我们不想再对中国存有任何寄望，也都不想再依赖旧有的政党政客。我们相信我们能够以自己的双手改变我们香港的未来。